大家好，我是林哥。现在已经是夏天了，不知道山里面长蘑菇了没有？这段时间呢，老下雨。今天早上没有下雨，所以佩兰了，来看一下。如果有蘑菇，我们就捡蘑菇；没蘑菇，我们就炒一点菜就回去。找看。哇，这里有甘仔。哎，大家看一下，哇，这里有蘑菇耶！看来今天的运气不错。大家看一下，刚才我是看见这里有甘仔，没想到甘仔上面有这么多的蘑菇。这种蘑菇你们认识吗？看，这么漂亮！哎呀，这里是一窝啊！看这一片，全部都有，长到这里来。哇，这里都有一朵。哎呀，太漂亮了！看，真是哇塞哦！哇，爽哎，运气不错，太过瘾了！发现了这窝，就有一碗，拿去跟青椒一起炒。这个佩兰我们要用这个草把它垫住，把它围住，然后蘑菇我们放中间，不然的话那个蘑菇啊会磨烂。看这么漂亮！哇，这朵都臭了，可能是那个雨水太多了，臭的我们就不要了。扫把镜，也叫珊瑚镜。这坨也皱了，可能就是雨水太多，所以呢才会臭的那么快。有很多朋友都说很喜欢看这个捡蘑菇的视频，从现在开始就有捡蘑菇的视频了。这蘑菇是野生的，应该很多地方都有。这窝扫把镜捡的真是爽，太过瘾了。看，都是漂亮的。这窝就捡了这么多，都是扫把镜。这里还有一朵小的，我们就留它长大一点。哎，这里还有一朵。哇，这个柴也特别的干。诶，还有，咋越翻越有嘞？我在这个草下面，哇，一窝一窝的，太漂亮了。哇，这窝捡的真过瘾！这里啊也够一张了，我要拿回去炒青椒。不过现在还早，我还要去上面继续去找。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